David Barnes 给 LibriVox.org 提供的录音。英国伦敦，2006年五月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一，一，感遇四首之一，张九龄。孤鸿海上来，池黄不敢顾。侧见双翠鸟，巢在三株树。巧巧真木颠，得无金玩具。美服换人指，高明逼神物。今我犹冥冥，译者何所慕？完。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